嗨嗨，小伙伴们，大家好呀！我们的离谱桌面第4期来啦！为了挖掘那些外表看似混沌，实则暗藏玄机的神仙桌面，我们前一段时间呢发布了一则征稿启事，在这里呢也感谢小伙伴们的热情投稿。关前提醒啊，这一次离谱桌面真的是离谱到了一定的程度。好了，那么我们话不多说，直接开始今天的稿件环节吧。首先来看第一个小伙伴的投稿，然后他给了我2个版本，一个是抽屉机箱，一个是壁挂机箱。然后他给我发了2个视频，我们先来看一下他的视频。这个柜子是跟我同款的柜子，然后拉开是一个电脑是吧？哎，不是，那它这个怎么散热啊？它这样闷在抽屉里面不会很热吗？这块 IO 面板它是怎么 DIY 的呀？这个槽开的不像是自己手动 DIY 做出来的吧？哦，你看它是这么说的哈，它这个开机面板是原来的机箱的那个开机面板给锯下来了。哇，还有个灯带，你别说这样拉出来一半的感觉挺好看的。哦，你看我果然怀疑说它那个散热行不行？你看说是散热效果不是很好，平时用的时候还好，但是如果做渲染的话，就需要把这个抽屉拉开。平时放在里面正常使用的时候，那就是安静模式，拉开之后就是性能模式，还是无极调节的，我就可以拉个50%，然后再拉个70%，就70%性能模式，整个拉开那就是100%性能模式，太牛了。哦，然后这是它第2个机箱，壁挂机箱，给自己设计了一个超级地狱难度的这个 S 弯，我倒要看看你最后做出来的成品是什么样的。你的 S 弯呢？想象很美好，到了弯管阶段真的是要了老命了。这是一个床头电脑桌，它这里放了个木箱子，然后把排插嵌到了木盒子里面，所以它这个排插是怎么嵌进去的？哇，这哥们儿真的是一个开槽狂魔啊！这什么东西都给他钻了孔，然后每个的严丝合缝的嵌进去的。一说到这个开孔吧，我前2天还看到一个视频啊，讲说怎么打一个方形的孔是怎么钻出来的。下一个废土风房间，怎么个废土风法？这什么呀？有点酷炫了，你这个飞线。本人喜欢 DIY， 但不同于大部分人对于桌面布置这种精致整洁的审美，我纯粹喜欢实用主义，能用的绝对不会再动，能捡的绝对不重新买。哎，一看就是垃圾佬，典型垃圾佬。看这个包浆的程度，这起码得有个10几年吧。这小伙伴是不是平时桌子上面摆一个方向盘，然后走的时候把它们给卸下来，然后再装到自己车上，然后就2用是吧？设备是大学期间捡学校的废弃零件，加上部分3D 打印件，也是白嫖的。是因为喜欢听歌，所以入坑 CD 机我也很喜欢。就之前家里面的那个老车上面都会有那种 CD 机嘛，我放了好几张专辑在那个扶手箱里面，就偶尔会换一张出来听一听。刚刚去问了一下，小伙伴告诉我这个是丰田花冠，但小伙伴说就是现在连这一台车都很难找到了。我就想知道你是学什么专业啊，能从学校里面抠到这种老古董？学校地址来一个，我明天就去你们学校捡去。哦，底下还有这个手台，酷哎！哦，实体旋钮，哇哦，太酷了！我的天哪，这音游应该是科乐美的那个音律漩涡，只要你玩音游，我们就是一家人。现在在模拟器里面的高速公路一边漫游一边听着最爱的金曲，简直太酷了！我记得之前有看到一个视频，有一个欧洲的卡车司机在下班了之后打开欧卡模拟器，继续在游戏里面开卡车。下一个小伙伴漂浮在水上玩电脑，这第1张图点开的时候，这跟电脑有什么关系吗？带着浮板躺在水里，不会漏电吗？晾衣架加电视生成 bug 中。啊，等一下，我 CPU 有点干烧了。晾衣架的承重应该是够的吧，但是这个也太离谱了。我想象一下。挂在天上，我躺在水里面玩，好像也蛮合理的嘞。这辆应该是可以调高度的，你发现没有？打游戏就把它降下来一点，看电影啊，离远一点的话，哎，把它升上去就好了。有点东西啊。哦，秋天的一个成果展示，看一下，键盘是这样子放，它鼠标在床边上，这样玩。他手不累吗？我这样举了一会儿，我感觉我手都要累死了。还有一个我的立牌，10年老粉认证。猫咪
一下，没有桌面也能投稿吗？怎么个没有桌面法？哦，最开始是买的那种晾衣服的钢管，发现顶不住，一怒之下就买了这个钢管舞的钢管。有没有一种可能，有一种东西叫设备树啊？原来设备树还有这种平替方法吗？我记得它这个钢管舞的这个管子它是可以转的，那它这个显示器放在上面不会转来转去的吗？这里还有一个是强袭自由吧，144比例的，这个不会是音箱吧？你看它的这个键盘和鼠标放在哪里？这么小的一个板子，你怎么用来打游戏啊？你不得上万 DPI？ 让我想到了我们工作室另外一个小伙伴打瓦的时候，他那个 DPI 超级无敌低，我感觉他整个声可能得。这种灵敏度玩家真存在。最主要是广东地区蚊子多，普通的桌子会妨碍到他打蚊子，合理。我又想要前2天我们小伙伴差点就要换个星球生活了，昨天晚上的我也是。别搞了嘛，别搞了！我别。下一个，去年刚刚毕业的时候，找了一份短视频运营的工作，剪片子想要换一台新电脑，但是因为刚毕业，所以说暂时还买不起，所以说他就手动把手上的这一台飞行堡垒7给大改了一下。笔记本怎么大改啊？这个，好，先拆了下来，然后单纯是加了一个水冷给 GPU 超个频啊！你有没有想过，这加上去之后怎么塞回这个壳里面啊？超大冷头直触核心，超到10G，这也太夸张了吧！哦，这已经完全看不出来是一台笔记本了。原来的屏幕被不小心拆坏了，亮屏用的是公司监视器，太好笑了。你看，改成这样已经塞不回原来的壳子里了。然后他就怎么做了呢？量好尺寸的 PS 里面做了套图纸，定制的一个亚克力机箱，再把这些东西给塞进去。哇，这个板子好漂亮啊！它这里面布置的是真好看啊，还贴了个山里灵活，但是这个怎么有一种似曾相识的感觉？有没有一种可能，有种东西叫 ITX 机箱？这照片是你吗？是我，那时候我还很瘦。让我算一算哈，开始是因为提升一下性能，于是呢，他把这个机器拆了，加了2个冷头，就外壳肯定是怼不回去的，外壳减1，然后拆的时候屏幕坏了，屏幕减1，但是呢，他又获得了一个超频了以后的飞行堡垒。有没有数学好的粉丝帮我算一下，小伙伴这一波是亏了还是赚了？这是一个小姐姐给我投的稿，不洗澡也能上床休息玩耍的床上沙发。这个我第一眼感觉像什么？像那个竹荪野营蚊帐，无防虫帐，这个防护有点严密啊。这个房子就很像我家里面同款瓷砖、绿色的铝框玻璃窗、木质的沙发，标配一个电蚊拍，太有广东的感觉了。这也太惬意了。是一位来自澳门的朋友，搬家之后1年的桌面的变化。哇哦，这个桌面也太酷了！途中还入坑了手办、克制键盘、键帽、音箱、解码。它颜色非常的多，但是整体看起来它是很和谐的。看起来这个手办柜的质感好好啊！求个链接。这个音箱怎么看起来好像跟这旁边的东西不是一个价位的？拍图搜一下。这张图就是它刚开始的样子，那时候就已经是很漂亮的了。外星人 Rainbow， 这个机箱性能一定很好。我也想在我机箱上面贴这些，但是我没有啊。哇，这个键盘就有点浮夸了。这一排的这个键帽随便抠一个下来，估计都可以买一个不错的键盘了。下一个小伙伴啊，终于看到了一些跟往期比较相似的投稿了。一个抽象且离谱的 DIY 电脑竖屏支架，最喜欢的环节来了，衣架加插袋。啊，
这是什么呀？像那种艺术装置了，我确实有点想不到它怎么用。看一下上机的这个实物图。好，只是用这2个勾勾住上下2条边，然后再把中间给扎起来。然后他说是可以调整高度。哦，我知道了，因为它那个电脑是很重的嘛，就是时间长了之后，这个扎带肯定会发生形变，然后它就会拉长这个高度就不对了。然后这时候你就收一下这个扎带的那个长度，它就可以收上去了，太牛了，我的天！那么下一位小伙伴。那我一眼看到的是这个，又是一个 I/O 面板拆出来的嘛。但是这个创意很好哎，它刚刚好可以挂在这个位置。增高架其实我也好喜欢呢，很整洁。但是我现在因为换了电视之后，就是大显示器之后就没有办法用增高架了，所以就会导致有一些东西会零零散散的散在我的那个显示器前面。电脑的主机背我挂在了桌子挡板的后面。等一下。这种电脑和桌子合在一起的后，上次去逛展子的时候有见到那种，就是桌面底下放了个电脑。这个 RGB 在打游戏的时候真的不会变成这样吗？但这应该是我看到的比较合理的方案。更合理的方案应该就是把这个主板啊、风扇这些东西，全部放在一个盒子里面。然后呢，我们管这个玩意儿叫做机箱。所以这位小伙伴平时会经常做手工吗？因为我其实做手工还算蛮多的，我也很喜欢把这些工具放在我触手可得的地方，就是用起来真的很方便。但是你平时做什么手工会用到？这是什么砂轮吗？然后这是什么？这里已经有点盲区了。这是什么电钻吗？这个牌子的螺丝刀我也很喜欢用，它这个电机真的很给力。电动扳手、焊台、焊锡，哇，好硬核！就把这些工具挂在墙上，感觉太好了，就有那种机械浪漫。下一个，最后一位小伙伴。一堆的书和试卷，底下还有一个哑铃啊，因为锻炼呢，突然很有感慨啊。正常来说，一个炫酷的桌搭是什么样子呢？要有满墙的手办，或者是一个超酷炫的屏幕。但其实每一种桌面都有它自己背后的故事。那这个小伙伴给我发了这样子，感觉比我人还要高的习题、试卷还有课本，就像一个纪念碑一样。咱们离谱桌面这个节目其实已经做了有4期了嘛，在这里其实我们也见证了各种陪伴大家工作、学习还有生活的桌面，有这种超级酷炫的，也有稀奇古怪的，有朴素但实用的，也有让人捧腹大笑的。但咱们不论是便宜的还是贵重的，华丽的还是简约的，这一张张的桌面背后共同之处就是小伙伴们对生活的热爱和不妥协。正好呢，咱们现在也赶上了毕业的时候，在这里也祝福小伙伴们，不论是刚刚走出校园步入社会，还是事业有成、生活圆满的，都能够保持这一份对生活的热爱，并且把它们给分享出来。所以视频的最后呢是征稿环节啦，投稿规则还是和以前一样，大家可以把自己的投稿发送到这个邮箱里面，稿件可以是图片，也可以是视频，最好呢是附上一段文字。接下来攒一波素材之后，这一个系列也会持续更新，让大家再看看小伙伴们家里面都有什么有趣的玩意儿。OK， 那么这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啦。如果这期视频还有点意思的话，记得给我点赞、3连关注哦，这对我来说非常重要。那么我是千里，咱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